在平江嘉义镇的北罗霄山，藏着一处清凉山谷——芦头镜谷。这里曾是春秋时期卢戎古国的遗址。在这里，不仅有一条开往丛林秘境的蒸汽小火车，还有一条环山而建的森林云飘。而连接它们俩的是一条全长3公里的卢戎古道，在原始森林里冰水而建。你可以选择徒步登山，在10万亩原始森林竹海之中聆听鸟语，呼吸芬芳；也可以在冰凉的山泉水里涉溪而上。山谷里流水潺潺，将这森林里的静谧一并冲刷。在这深山之中，还有一座森林木屋庄园。这里所有的房间呢，都是建在这种山间的，是森林小木屋。这是我们的房间，一起去看看吧。这个夏天，如果你也想来一场悠闲的清凉之旅，穿越森林，静享时光，就来找它吧。